今天的课程是延续上礼拜我们的游戏，因为已经做了这个配乐了配乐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有两个，一个是界面的主题音乐，一个是背景的部分这边跟大家说明一下。那执行之后，这个界面就会有声音，就对了我的按键为什么不见了？好，然后可以去执行它啦那包括这个场景的部分那我们只要开始移动就会有背景的声音，但是呢，我们知道跳跃还有发射子弹这些东西是还没有声音的，击中外星人也没有声音。今天我们就是要把音效放进去。好，那所以呢，我们在这边就用 AI 的部分去生成。那首先是呢，我们必须先把我们这个游戏里面需要的音效有哪些要把它写出来。那这边呢，其实各位也不用自己发想你只要丢给 AI 就行了那怎么做呢？我们先到 Gemini 里面你可以新增一个对话框那做法跟上次做配乐是一样的啦，就是说你把一张截图丢进去之后你就问 ChatGPT 这样就可以。所以我只要把我这个游戏执行一下就是你的这个游戏的过程把它执行一下，然后把图案截图下来。好，截下来之后呢，我们就在这边把它直接 Ctrl+V 贴上去，把它贴上去。然后讲义当中老师就写了一句话根据此游戏画面给我建议的音效。这边它就会写进去。这边我还是用这个翻译把它转一下。那后面其实还可以再加上后面加一句字，就并写出音效提示词，这样，然后把它复制起来，然后丢到 Gemini 里面，把它贴上去，那这边因为我们只有文字，所以我们用 Flash 就可以了3.5这个是最新的了也不太需要用 Syncing 或是 Pro 免费版也可以做了，然后我就直接丢出去。那他就会帮你写出来就是你这边他居然帮我创建游戏 OK 这边就各位可以看得到他就有建议的音效有这边有和尚跳跃，各位可以看得到着地也有外星人移动也有好多收集光点，猫头鹰叫啦还不错分数增加这样子，所以它就会根据你的这个内容去把它写出来。当然这个写出来不见得你全部的声音都要做像我的话我这边就写跳跃音要有然后我需要收集的宝物是音效然后敌人就是互动的音效主角被踩踏击破就是说我发射子弹把外星人打到的时候，它会有一个声音就对了然后环境的音效对，那环境音效就会有很多种不一样，所以根据你的需求，你可以去把它做出音效。那这边我选择这些音效就前面这3个就是跳跃是一定要有的，然后收集宝物的音效这样子
然后敌人，然后提示词我这边是有中文的部分哦，所以你每次丢进去，也许比如说跳跃还有着地也有哦，它的着地也有音效，你也可以有着地的音效，或者这个这个也算是吧哦，它这边是写英文的提示词哦这。那目前我们要生成这个音效的部分，因为上礼拜讲的 Suno 它是生成音乐，它不生成音效。那这个音效要去哪里生成呢？这边我们就建议大家目前我用过最好用的还是可伶哦。可伶这边是可以生成音效，我觉得还蛮厉害，它这个部分我觉得还蛮不错，所以一样大家可以登录进去。那它每个月会给你点数啦如果是你是免费账号，也是会有点数的。像我是有买这个账号，有买这个点数的所以我把它登录进去那登录进去之后，各位可以看得到这边就会有，像我现在是有3000的点数还蛮多的。那生成音效其实它的点数很少，非常非常少那我们在这边示范给大家看一下。那怎么进到音效里面有2个方法，一个是这边有个叫 Auto-Tools 这边，然后这边呢下面会有，各位看一下最下面这里这边有个叫 Text to Audio 这个，其实它有很多功能然后 Lip Sync 就是可以用输入音档，然后让讲话，让这个就是你生成的 AI 的人物可以讲话这些东西。那我们的声音其实是下面这个，那或者是旁边这边还有一个叫 Video to Audio 就是你输入影片，然后帮你加入这个音效吧之类的，不知道这边是音效还是什么，我就不确定，没有用过这个。我们用的是这个 Text to Audio 这个然后这边其实已经有我已经有生成过的了所以其实如果是 Audio 的话，这边切换的话，咱们大家都有生成过像，然后它一次好像会生成出这边下面有秒数我们5秒就好，不用太长，因为音效不需要太长。然后这边有4个 output， 它一次就是4个你再也没办法降低这样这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一次就是给你4个。那接下来的做法很简单就是把我们刚刚在 Gemini 里面，像后面的提示词，比如说跳跃，或是我选这个很好，我把英文的复制起来。我这边用英文用中文都可以因为可伶是中国大陆做的其实是中英文都可以。不过用的这个是国际版不是他们大陆还有个中文版的所以它界面都是中文。但是我这个是国际版，所以界面都是英文所以但是提示词可以写英文，也可以写中文所以这个不用太 care。那一次就会花掉4个点数在这边。那你输入好之后，你就直接按下去其实其他的也不用讲什么东西其实也没有什么其他的，那就按下去。按下去之后，它接收到这个任务，它就会这个 task submit， 然后就已经就 progress 就开始进入生成一次就生成4个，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给做出来一下。好，那我看一下看还有没有要设定就是外星人移动外星人移动也可以生成看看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那我一样把它复制起来。那它在生成的同时，你可以再生成另外一个这很快我已经生成好了，然后我就一样再生成这些效果都还蛮不错。那生成好我们可以听一下这是草地的声音，就是脚着地的时候这声音还不错那你就选择一个你自己想要的
这个好了哈，这个声音比较精简，比较不会那么啰嗦。好了之后呢，你就可以直接在这上面直接移上去会出现这个界面，把它下载下来它是 MP3 的档案所以就把它存到我们这个 project 里面的素材里面，这边就是 sound 的那我这边有一些已经有的了所以存档把它存起来好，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这个外星人移动的脚步这个可以这个声音还不错。这个好像电话声音。好，那我们就选这个把它移动下来，把它这样。好，那这样就有两个声音在这里这边就有两个声音。那建议大家还是稍微就并一下名就是看一下确认一下这是草地声音，把它名称命一下然后就是这两个可林的这个开头的这个50472、50422这两个好。那当然要看你要不要剪接啦就是像这个它有3个声音那建议大家还是可以的话还是剪接一下。那剪接的部分上次我们已经有做过了其实就音轨剪接这个这个功能就直接线上剪接，也不用想太多然后把它进到这个平台上面在这里。那我就进到这里面，把我要剪接的档案上传上去。这边，那第一个是这个声音，开起来，那这就会有这个声音。好，那我就选第一个这个，应该是3个声音好像都一样。选最后一个。我再听一次，这样，它着地的声音，然后就按 Save。好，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再回去把另外一个这个声音就是外星人的这个声音。好，这边它就比较长就看你需要哪一个循环假设这样把它移进来，我看一下，这样会不会好一点？这样子好了，那就一直重复这个声音。好，然后就 save。好，睡不起来那当然，其他的音效就要根据这个概念去做了，所以我们真正用到会有这2个。这个是什么？我不确定，它是 MP。对这边也有一些其他的像射击的、跳跃的这个射击跟跳跃还有保护的。我把这个移到声音这边来比较清楚一点。好这边就上的部分，这样我就有外星人移动，然后着地、保护、音效、射击跟跳跃，这就1、2、3、4、5个这个音效在这边。然后呢，我们就回到就是
我们的这个 project 里面。那首先要把这个音效把它丢到这个 project 里面。那做法是在这个声音地方按右键在这个专案栏里面按右键之后导入声音在这里，然后把它导入到音讯。那这边的话你可以一次复选这样子把它都选取起来就开启，它就会出现1、2、3、4、5个然后就导入它那这边下面就会有声音的部分这部分就等于是说我们从 AI 生成，然后去剪接这个音轨的部分，然后再导入进来，大概的流程就是这样那这部分完成之后，就等于说你的音效已经进到这个 project 里面。那我们剩下是只要在事件表当中在这地方去将这个声音放到我们应该放的地方就可以了简单讲就是这样。好，那老师先解释到这边先停休息一下